太阳当空照，他还对我笑，小鸟说早早早，你为什么背着炸药包？我去炸学校，老师不知道。嘿，你俩先嘿，我就跑嘿，后浪一声学校就飞。啊，智商给演坏了。老子让我吓掉了。啥？资料。什么？什么掉了？节操掉了？智商掉了？哦，节操掉了。等一下啊！节操掉了，没关系。我帮你捡起来。戴眼镜了，你个傻逼！那节操又掉了。你看，戴眼镜。别擦了，我踩的全是鞋印，怪我呀，是我的鞋。哎呀，别就这玩意儿。操！又踩我鞋，又踩我鞋。你别跑。我的台词是顾海你混蛋。有没有诚意啊？雪昭，你别跑那么快，你让他拽着你，让他追上你。这叫傻大个儿。这个速度往上追上我就太羞辱了，太羞辱了。镜头是一个